取一个打好底的甲片，然后刷上一层底胶，依次在甲面贴上贝壳片，分析的地方可以贴上金箔纸。照灯，甲面刷一层底胶，填平缝隙。抛平甲面后，上一层薄底胶不照灯，取红色胶、紫色胶与白色胶在甲面做晕染。照灯，然后贴上饰品。最后封尘。